边有几页，这里绵羊，小绵羊咩咩叫，看见青草笑眯眯，大眼睛，小蹄脚，全身长毛，细羊毛，绵羊在这里。小毛驴的声音，这还有黄牛、小狗，这有黄鹂鸟，还有蝉的声音。啄木鸟，啄木鸟在，啄木鸟在哪里呢？然后草原上有斑马、狒狒、孔雀，孔雀在这边，狼、海豚。那谁？金鱼，是金鱼的声音。好，总共有1、2、3、4、5个主题。